后脚里那件褪色的校服，藏着我们笨拙的最初。你总说以后要给我一个归宿，我却笑着嫌你总是这种进度。后来我们搬进窄窄的出租屋，在深夜共享冰箱里剩下的食物，日子琐碎却也算得上幸福。最暖的瞬间是你睡前帮我盖好了被褥。你是少年呀，也是先生呀，谢谢你没让承诺变成冷笑话。世界再大，我们有了小小的家，只要握着你的手，我就什么都不怕。其实我常在想，如果当初我们没有坚持走下去，现在的我会是在哪里呢？以前总觉得爱情一定要惊天动地才算数，可现在才明白，最让我感动的不是那些盛大的承诺，而是每一个稀松平常的午后，你吻过我鬓边时的那份轻柔，那是属于我们的平凡的奇迹。看过那么多走散的遗憾，才更平凡是多奢侈的答案。那枚戒指磨平了棱角，却依然灿烂，把往后的岁岁年年都交付给你陪伴。你是少年呀，也是先生呀，只是多少次期待换来的圆满呀。从青涩到白头，这一路虽有变数，但只要是你，每一刻都是礼物。晚安，亲爱的，灯灭了，梦熟了，这一生